我们真的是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把全部的 IKEA 的东西搬进来，超级无敌重。这里还有客房，然后这两个，这边还有。哇，真的，你看这个 packaging 哦，你觉得它不是重哦，哇，把它拿起来都哇，这个单手都拿不到，超重。So 现在我们要 rearrange， 先看他们是属于哪一个房间的，那我们再来看我们要煮哪一个东西。现在目前为止的进展，我们总共做了2个桌子，这是我的白色，这是伦哥黑色的，然后这是我的柜子，超级无敌大个 ，especially 在一个很小的房间里面，这个做了很久，1个半小时，然后这是伦哥的，他还在做，差不多也可能要2个小时了，黑色。这是IKEA 跟 ASUS 的 ROG 联名款的一个黑色柜子，专门设计给 gamers 的。这个桌子超级大，这个白色跟这个黑色的也是 IKEA 跟 ASUS 的联名款。然后上面这边是木的，然后后面这边铁，下面那个角也是铁，然后它下面这边有个网，我们觉得这个设计蛮好看。其实本来应该是要拿另外一个model 的，可是那个 model 已经没有了。这个 Q 哈，这个我们拿来放螺丝的，一人一个盘。连还好，之前龙哥买的这个工具箱，超级无敌好用 ，especially 你在装 IKEA 的东西的时候，真的是会钻到你的手指起泡。多亏了我们的伦哥，他讲他没有穿衣服，所以不可以拍他。今天我们的 fridge 来了，还有洗衣机，然后还有电视机。说那个人现在讲我们要开店2个小时，然后2个小时后才开店哈。2个小时过来。哦，2个小时后才可以开店，然后再等他半个小时就可以开始放东西进去里面了。这是一个 Hitachi 的 interval fridge， 然后 bottom freezer 是一个比较瘦一点的冰橱，瘦高高的。然后我喜欢是因为它是 bottom freezer， 这是一个 tray 可以拉出来的。喜欢，可是我需要打电话跟那个人说，因为要他们帮我换那个打开的门堵这边，因为它是可以2边开门的。我们不会用这个，所以要研究一下。可是好像很矮哦 ，realize。这个是一个 LG 的 front load washer 9 kg。它应该是有这个 manual 可以给你看。他讲这个可以用了，冰橱可以用，
等一下我们可以 try 洗布还是什么？哇 ，first front load of my life。No， 不错。这个是我们的50寸的 Sharp 4K 电视机。很多人可能会觉得说电视机有点太小，因为它是50寸。为什么不要买55寸呢？因为老娘开心。我爸爸第一个先说的，为什么50寸的电视机那么小？我刚从阿摩给过来，然后买了一点午餐，拜拜。可是阿摩给的拜拜好像有点不好，因为它的 food serve 的时候有点冷。Anyway， 现在要来弄烧我的鸡。哟，这个那么多东西的，5片鸡，还有10个蛋的，哇，太多了吧？它的 set 呢16.9块。这是我们新的 Tefal 的 Air Fryer XL size， 所以现在我要来弄烧我的 chicken。我们拿它装。这个是爸爸的 5-piece combo for takeaway， 所以它有5片鸡。然后我不懂它 actually 还有 tender 也是 ，Oh my god，so much。然后它有送一个饭跟 mashed potato for side dish。这是我买的 a la carte burger， 然后买了 N17 这个泡泡茶好喝，可是我们买的是茶来的，是苹果吧 ，plum green tea 跟passion fruit green tea。开动，好吃吗？我没有打烧那个饭。我们来开冰箱仪式。哇，我也可以把 plastic 撕掉了。出入平安啊！不要开我，越旺越好啊！ OK。好没有？等它烧到皮了，它等它好。姐姐，你不要无聊。哎呀，我们顺顺利利，平平安安啦！哎呀，顺顺利利啊，事业啊，健健康康。哎呀，一路平安啦！哇！